Hello， 亲爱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由呆呆为大家带来的解密闯关地图光头强寻宝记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游戏剧情。光头强来到了埃及，他发现了一个法老王的墓穴，他准备去盗墓。如果有宝藏，就再也不用砍树了。带上你的装备，一起去盗墓吧！哈哈哈哈，我终于不再砍树了。这边是武器库，可拿的装备，好吧。然后我们把这把钻石剑拿着就可以了，剩下的就不拿了。我光头强岂会拿装备盗墓？嘿嘿，让你们看看我呆呆解密小王子的称号可不是虚的。好的，拿上我们的矿车，放在这里，坐上矿车，开始。这个矿车的通道为什么会在他的家里啊？呀，就是这里了，这么快，他的家竟然通往墓穴的，这有点太不可思议了吧。这边是找到钥匙，好的，我们来找一下钥匙。这边有一个洞口，好吧，不能破坏，但可以拉。拉一下，哎呀，果然是有一个通道啊，这就是法老王的墓穴了。不过不像啊，拿着三叉戟，有一个箱子，拉杆儿，哇，这么简单呢？我还以为很复杂呢。OK， 大门打开，这里就是法老墓室的殿堂了吧？没有什么能难倒我强哥的。哇塞，还有绿宝石哎！可是这光头强怎么不拿镐子呀？这绿宝石不挖可不就可惜了？光头强，你再闯下去，李老板可是会死的。李老板会死？哇，那太好了呀！这个李老板老是压榨光头强，哼，死了活该。这边是跑酷，简单简单。我就说嘛，没有什么是难倒我强哥的。哎呀，坏了坏了，果然有很多僵尸，但是我光头强岂会怕？来，把他们这些僵尸全都给杀了。慢慢来慢慢来啊，一个一个的排队来送死。好的，想必已经，哎呀，哇，还有僵尸，这好了，没了，没有什么宝贝吧？没有，把这个给撸开，走。哎呦，这上面还有一个僵尸，还有两个，奇了怪了，他们竟然还能爬楼梯。真是太险了，为了宝藏拼了。法老的祭祀台，这是什么鬼啊？好像有三个命令方块，不知道有什么用啊。来，我们来按一下吧。诶，这是哪里啊？我们要跳上去吗？看来出口就在前方了。打开，好的，终于是跳了过来。这难道就是法老的宝藏吗？里面好多书架，书架里面难道藏有什么宝贝？好像什么东西都没有。这边有一个出口。光头强，恭喜你通过了考验，所以这一箱子的黄金就送给你了。哇，这次光头强，啊，怎么只有20个腐肉？